刚下了一场雨啊，这个地面还没干呢啊，咱来打开前机舱盖，看看咱 N9的一个情况。看到了吧？我这一块还算是干净啊，因为我自己装了一个这个密闭条。然后这里呢，这些浮土、灰尘、落叶啥的啊，可以看看啊，包括说泥土啊，哎呀，这种情况就是因为咱长期停在户外啊，树上的落叶呢，就是直接会落到咱这一块，包括说这些行驶中的灰尘啊。这个地方是咱雨刮器的导水槽，这个呢是咱外循环的进气口。如果说里面进入了一些异物啊，包括说一些什么小垃圾啥的啊，它会直接进到咱的机舱里面，这对咱车啊会造成一个很大的损伤。再看它的缝隙啊，一根树叶是可以轻轻松松进去的。如果说湿树叶啊进入咱原车这个机舱里面啊，很容易腐蚀咱原车的钣金件，所以建议咱车友啊安装上这个 N9 专用的前机舱盖保护罩。严丝合缝咱就不说了，咱看好它的一个防护程度啊。你包括说啊小垃圾啊，咱撕成这么小，来这个啊，可以看看啊，都是进不去的。激光打孔的工艺啊，能避免很多垃圾进入咱的前机舱里。装好之后啊，也不用担心像那些落叶啊、虫子尸体掉进咱的前机舱里了。不锈钢的材质，整车看上去啊还是很美观的。实测下来真的很有用，咱喜欢的车友，我把链接放在左下角了哟。